-35，圆的坐标圆的方程是 x 平方加 y 平方减20减4 y 减4等于0。数一下 P 到 C 的最短距离跟最长距离怎么办？我们先来分析一下哈。这是一个圆，假设圆心在这里，我们把它叫做 O。P 点到这个圆的最短距离跟最长距离，我们来看怎么找。如果 P 点在圆的上面的话，假设在圆的上面，那这个点到圆最短距离是多少？半径。到圆的最短距离，它在圆上面的嘛？就自己啊。那就是自己，所以有没有距离？没有。没有，最短距离是0。那最长距离呢？直径。就是直径，因为拉到这边来就是直径，也没问题。可是如果在里面的话呢？还是自己。不是。不晓得对不对？没关系，我们把这个题目解完之后呢，一并来说明。但是我们刚才讨论这个圆跟点的关系的时候，我们是把圆跟圆心的连线连起来之后，看它是比半径大还是比半径小，或者是跟半径相，来判断它在圆的里面、圆的外面跟圆的上面，总共这3种。所以这个点跟圆的关系，我要先把它定出来，我才知道这个点是在哪边。所以第一个，我先把 P 点带入 ，P 点带入 C， 带进去之后，看它在圆的哪个地方。好，直接带了哈，负3平方9。加上 y 平方25减20，所以是加6，如果这里负3加6，减4y 减20，再减4，这个地方加起来，9加6 15，15加25，40减20是10几？16大于0，所以 P 在哪里？圆外。 P 在圆外 ，P 是在圆的外面。好，那既然在圆的外面的话，我们来这样子画咯。P 点落在这个地方，我们把它写在这个地方好了。只要 P 点在这里，所以 P 点到圆的距离，它应该会有好多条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讲距离的时候呢，我从圆心跟 P 点把它连接起来，最近的距离应该是这个点吧？因为我可以往这边延伸，往这边延伸，那这延伸出来的长度绝对都比这段的长度还要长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我们把它叫做 Q 点哈。所以从这里我可以知道说 ，PQ 为 P 到 C。不是写 P 在 C，P 在到 C。下一个圆啊 ，P 到圆 C 最短的距离。那这段距离多少呢 ？OP 的长度这一段，对不对？我把这段的长度叫做 D 好了。那请问这一段是谁？半径。半径。所以 PQ 的长度这一段应该是 D 减啊。D 减啊，没问题。好，所以等一下就知道 D 减啊就是那个最短的距离。那最长的距离是不是延伸到对面去？到这点来，这个把它叫做 R。所以 PR 的距离是不是最长的？那 PR 距离怎么表示？这一段是不是也是 D 加 R。哦，对，所以 D 加 R。PQ 跟着哪？现在 PR 是 P 点到圆 C 的最长距离。所以从图形上来看的话，我的最短距离跟最长距离可以怎么写 ？PQ 是最短距离，那我可以写 OP 减掉谁 ？OQ。减掉 OQ 就是 R， 对不对？那 PR 的话呢，是等于 OP 的长度再加上谁 R。加上 R， 对 ，OP 的长度再加上 R。好，所以在整个处理过程里，你会发现说。我的点如果是在圆的，我们把它图形画好一点哈。我的图形如果在圆的外面，点如果在圆的外面的话，我所得到的这段距离呢，我们把 P、OP 长度叫做 D， 那这段是 PR 的长度是刚好是 D 加上的，那这段是 D 减的。所以从这里我知道说，我的 P 点如果在圆的外面的话，最短的距离刚好是 OP 的长度，就是圆心到这个点距离的减掉半径。那最长距离就是圆心到这个点距离加上怎样
半径，是不是很好去记？可以想说，老师这个点是在这样没有错啊。那如果在里面呢？如果在圆的上面呢？在圆的上面的话 ，QP 是不是 P 点就跟 Q 点重叠了？所以 OP 还是等于 OQ 嘛，是等于 R， 所以 R 减 R 等于多少？0，所以最短距离是不是0？那最长距离是不是 OP 加上 R？ 所以是不是等于直径？OK， 没问题。那如果在里面的话呢？假设老师现在手指的这个点在里面的 OP 的距离是这一段，那最短距离应该是这一小段吧？那这时候 OP 是这一段，那最短距离是这一段，所以我如果用 OP 减掉 R 的话，你是这一段没有错吧？可是 OP 减掉 R 是不是负的？这是负的，那怎么办？加绝对值就好。所以你就会说，那这一段比较小，这一段比较大，我们要用 R 减掉 OP 啊。可是如果你不知道的情况之下，你就直接怎样加上什么绝对值就好。那最长距离呢 ？OP 如果在这里的话，最长距离是不是还是加上 R？ 所以我们这个公式是不是通通用？只要在最短距离的地方加上什么就好？绝对值就好。所以这个你可以把它当做一个公式来背。今天如果给你一个 P 点，你说我今天不要判断它在圆外面、圆里面、圆上面了，直接带可不可以？可以。只要把 OP 的长度算出来，圆心到这个点的距离算出来，然后加 R 就是最长距离，接呢就是这样，最短距离。我们从这个图形上面可以来看哈，那我们把长度算出来 ，OP 多少 ？O 点到 P 点，O 点我还没有算哈，所以我们把 O 点先算出来。圆心 O 点坐标线算出来。圆心我们刚刚讲了，负2除以负2。就是 x 一次向系数除以负2 ，y 一次向系数除以负2除以负2，以 y 坐标负4除以2，好，所以我 OP 的长度把它算一下，跟它多少 ？P 点是负35，所以负3减1，负4的平方16，加上5减2，3的平方9，所以这个半径多少？5。好，这个 OP 是5，那 R 等于多少？半径啊，半径我们写到这里来了2/1根号，刚才同学不会算嘛x 一次向系就是平方 ，d 平方4，1平方16，减掉4f 负加16，所以这里算出来等于3，等于3，半径会等于3，所以我的最长的距离，最短距离2，就可以写答案了哈。最短的距离。就是等于 OP 减掉 R， 所以5减3等于几？2。那最长距离呢 ？OP 加 R，5加3等于几？8。所以就最长的距离。你就可以把它找出来哈。好，这个题目呢，老师说明的比较久一点，但是观念呢，希望各位能够理清一点。以后的话，其实这个部分你就可以省下来，你这个不用判断了。其实这个公式是怎样都通用了，但是最短的时候一定要加什么？绝对值。好，那你把它补充一下哈。